不少人都建了新房子，有的呢正在建，但是真正住在农村的人不多，大部分都是些老人。老人在家也会养些猫猫狗狗或者是鸡鸭什么的哈。我们邻村就有一位老乡，利用农村这种现象，靠一部摩托车走街串巷，做起了一道冷门生意，专门收购动物。听他说呢，一天下来只要他出气了，少则能赚个500-600，多则赚个1000元都很正常啊。因为他现在正好来到了我们邻村，带大家去看一下他是收购什么动物啊。哎呦，搞个店，改人有我那个狗的啊，那个狗是给几个狗狗是的，就是什么？给几个狗狗是的。你要买新房子的，你要买旧房子吧？你。18吊钱一斤哈。哎，你们那么野耗是哟？哦，你是刚领到我已经查了，兄弟。我以为搞的是个呀。那边是做个买呀的，我啥子新来的，人娘子就是你看到，你看到你赶紧跑一下。人家是刚领到你先。那个台叫你们雇法的，看台叫啊，看台噻。最少就可以找大爷，最高有多少钱？一般几多到几多用啊？困难，你把香港是搞给你爸说，头壳台、脚台，身马那身马 ，OK 的。啊，就啊，跟身马身马你们呢？身马牛的哈。对，头也要台。脚也要台。哦，就这样一台嘛，就这样一台。刚才是，我刚才挣完了。就好走的个意思嘛。那好走的，好种干嘛。不好种干嘛。啊，俺可能就按照熬泥的。要给熬泥，熬泥是给的靠你用法，意思你没经商量。你没经商量，要经商量。我刚才能够嘛。你经了商量，你就要熬皮熬啊。做应该，用就做应该。没有，然后那就，那你看又立好多嘛，安适合他嘛。我去，老乡是收购大狗和小狗，他说呢，大狗和小狗收购价格是不一样的。问他多少呢？他说要看到体型了哈。一般呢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因为我们本地也有啊，他是大概在12-13元钱。他说卖给老板呢，广东老板呢，就是大概在18-19元样。如果我要的话，他说18元也可以啊。这样算下来，每一斤它至少可以赚个6-7元钱哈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算一下，它那里小狗呢大概有5只，一只小狗算下去，平均下去也有15斤吧，不要算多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还是挺大的，也就是说一只小狗它可以赚个70-80元还是没问题的哈。大狗他说利润没那么大。但是至少也可以赚个100多元，这样算下来的话，他一天下来，他那里就至少可以赚个将近600元啊，还是非常不错的哈。至于他收上的狗卖给广东老板做什么，怎么个用途，他没说哈，他说他也不知道。但是他分享了一些，怎么样的狗，有哪些身体特征比较适合家庭养的，确实是很有道理哈，比如说。脑袋大的呀，脚掌大的呀，或者是尾巴向哪里呀，这讲得很有道理啊。但是我就觉得有一个很奇怪啊，他怎么就想到了这么一个冷门生意啊？因为确实是收购这个狗的话，确实是很少人愿意干，也很少人能够想到。在农村现在呢，大部分人养的狗呢，都不是像城市养宠物狗一样什么圈养啊，或者拴着养啊，一般都是放养。所以呢，放养好是好啊，
对自家的那个安全是提高了，但是呢对陌生人来说这就是大大的提高了一些风险性啊。毕竟来说是野狗伤人的事情很容易发生，所以呢像老乡能够想到这么一个方法，我觉得呢还是比较好的哈，对我们一些农村的人来说是比较好的。不知道视频前的朋友们，你们家有没有养过狗？你们那边养狗的人多吗？还有个问题就是，我一直都想自己去养狗，但是呢一直有一个问题没有解决掉啊，就是很多人都是在养母狗，养了母狗它后面会不会生小狗，生了小狗之后你们是怎么处理的呢？欢迎大家在我们视频下方留言分享啊。